博士一代共轨喷油器显铁生成的测量。好，我们先把喷油器夹好，先用钳子把电阻挡板拿掉，放好，把密封钢球拆掉，螺丝取下。好，我们把钢球倒出来，把喷油器装回来。我们拿套筒先把电磁阀打开 ,TS28B。好，电磁阀打开。电磁阀打开后，我们先把电磁阀的弹簧取出，电磁阀的弹簧垫片取出，显铁形成。我们把这个显铁盘检查一下，先检查一下它的钢球是不是在合适位置。在合适位置，我们把它重新装回。在测量前，我们先把它显铁盘的这个上面这个垫片 B11 拿出来，把显铁盘装好。检查一下活动性，然后我们将这个02FT 这个测量块测量套放入。好，检查一下活动性。好，我们先将02的测量表架旋入，旋到位，把千分表钻入，把上面的环程套把它拿掉。好，表不摆动就 OK 了。检查一下表的灵活性，没问题。现在我们归一下零，好，归零了。我们现在开始测量它的显铁形成。一代的显铁形成一般是在50微米正负5微米之间，我们现在测量一下，55刚好是上差，我们现在放掉归零，现在有误差，我们再归一下零吧，53。经过我们三次的核对，它在53微米，这个显铁形成是符合标准的。